不知道。对呀，到了就直接吃点早餐就能吃，然后吃那玩意儿我觉得当时你在屏东就吃吗？吃我小时候在那，你还不是外省啊？对，还买大块装的，然后这样我就当全菜，块头吧，块10块，大米粥的。有的它有那个味道，有的吃不惯，是吧？我还好，我都是去哪里？为啥后来就想？我叔他们在山东。你们？哦，我明白了。